那什么钥匙？为什么把它扔了？那是我姐夫家大门的钥匙。那你用不着了，从今以后不会再到姐夫家去帮忙，我要全心全意照顾你和家龙。我还真担心，怕你不肯帮我拉上拉链。谢谢。好奇怪，不知不觉的，你我之间突然变得那么陌生，好像中间隔了一道墙。怎么会呢？雪广，我知道你对我一定有很多的不满，如果我做错了什么你可以告诉我，我们不是夫妻吗？没有什么不能说的。没有不满，我对你没有任何的不满。真的？当然是真的。希望你说的都是真心话。可是，我觉得你不快乐。不会啊，我怎么会不快乐？好吧，希望你像你说的那么快乐。事实上，我自问没做什么让你不高兴的事。勉强说有，只能说。我不该去姐夫家帮忙料理家务。别瞎猜。其实我很赞成你到顾家。助人为快乐之本，这也是我的座右铭。你看，我就来拿钥匙给你的，希望你不要因为我和家老而不去照顾他。他，你是说我姐夫吧？我跟你说过，这个家你完全不用操心，你可以随心所欲做你爱做的事。我爱做的事，就是在家照顾你们父子。怎么，不相信啊？不是不信。我只是不希望把你拴在家里，不希望你有一点怨气。不是你拴我，是我拴我自己，不敢有怨，不敢有气。万一有，也不是你害的，与你无关，行了吗？嗯？领略成功与财富的真实滋味。人生是一场严苛的竞赛，努力绝对必要，但成功与财富却更眷顾那些具有不平凡眼光而且呢懂得把握机会的人。觉得怎么样？不错，不落俗套，能帮助买房子的人下决心。啊，尚明啊，我想个想法哈，这次工地的开幕我不想弄太铺张了。你们不是已经编列了几百万的预算了吗？对啊，我是想把这几百万捐给一些弱势的团体，然后请他们送一些自己做的小工艺品，送到工地来，交给那些来参观的贵宾。你觉得怎么样？蛮好的。哦，很好啊。嘿，谁说无商不奸呐？谁又说商人唯利是图的？
至少在这个现场就有两个可爱的商人，他们两个不是奸商。哎，一张纸你就画一个鼻子，好大的脸呐！哎，对了，如果你同意的话呢，那我要先走啊。不急嘛，再聊聊啊。不行哎，我跟小娟讲好了，我要去接她。小娟？对啊，我答应说带她去吃冰淇淋的。哎，怎么样，约开去？我还有几个电话要联络一下。少明，虽然到今天为止呢，我还不知道你嫌小娟的原因是什么，不过小娟她真的是一个好女孩，你自己好好想一想。好了，我这个要走了。这样好不好？过两天呢，我叫云峰做几道你喜欢吃的菜，来我们家跟小娟聚聚，怎么样？知道了，你去忙吧。OK， 拜拜。知道你也想你爸爸，放心，我先跟你爸说好了，等过两天呢，他会来我们家吃饭，到时候你会见到他。爸爸答应了。嗯。其实你爸爸还是很爱你的，我想再过一阵子，他要把你接回去。我爸要把我接回去？对呀，你是他唯一的女儿，他当然把你接回去，而且住我们家里。家又常常欺负你，还早点回去比较好。在生我的气，我是特地来跟你道歉的。你原谅我好不好？我知道我错了，我再也不会那样对你了，好不好啦？你不原谅我是不是？其实我对你那样，是因为我羡慕你有个好爸爸、好妈妈，还有奶奶疼你啊。他们也很疼你啊。无论如何，你总是他们真正的孩子，而我妈妈死了，我爸爸他又每天打我。你看，我比你不，我不能跟你比，你太幸福了，我都嫉妒，所以才会做出对不起你的事。不管你原不原谅我，我都要跟你道歉。佳佳，你如果还是讨厌我的话，那我只好回去了。你要回去，你爸万一又打你怎么办？我是他女儿，他把我打死，我也没办法了。来，书包给你。你不是要替我拿书包吗？你原谅我了，你可原谅我了是不是？你真的不生我的气，真的可原谅我了。当然是真的咯，以后你如果心情不好，我让你一点就是咯。走，我们回家吧。你就知道干什么。
你们在看什么？这么晚客人说的对，可心已经死了，他的好好坏坏都应该跟着他而埋葬了。至于小娟，她虽然不是我的骨肉，可是她生下来我就抱在手里，养到这么大，跟亲生的骨肉有什么两样呢？何况她是无辜的，她跟我一样都是受害者，我应该疼他，而不是排斥他、伤害他。我们应该相依为命的。对，我应该把他接回来。神经病，哪有三更半夜跟人家要孩子的？